牌呀？啊，牌啊，摸牌，没爽。这里要牌，我在牌。那么现在是在排盲人大战争，然后出现了打一招就可以让我的兵线死光光了。大象，这很变态哦，不过有办法可以打败它。没有错，你们没有看错，我只有8个品种而已，而且后面的几乎都是 level 1。然后不懂为什么这些台湾的 YouTuber 好像是疯子一样，都同一个时期排这个游戏来的。一开始第一个台湾的 YouTuber 玩它好像是巧克力吧，你不要讲我侵犯了版权啊，他们明知是版权啊。不过我最擅长用最便宜的兵，还是最厉害的声音，这样打了。这个是大象，很变态哦！但是大象一招就可以让我这边兵线死光了，这样。这个明明可以承受几次伤害的，可以了，只要慢慢拖延一下就会死。然后我兵线就在死了这样。这才是真的一个 boss 吗？如果他不是这关的 boss， 之前就有一个 boss 了，他是之前那关的 boss。那我现在打了吃力，因为很多人死的那个满，有就几只满级，有就那2只。然后呢，等到level 10它就变成了长猫，但是猫呢，真猫它也是会变成电视猫。鸡毛不要死，鸡毛不，鸡毛会死，会死，鸡毛不要，鸡毛，只要你们不要给大家打这把我没有开机器哦，就打起来很吃力啊。我之前那个号就这样没了，根本就打不赢。我的兵线根本打不过他吧？毕竟他应该是可以打赢的。啊，我的鸡毛，鸡毛，我傻逼啊！加油，空间！
大象，我炮还是打不到你。快点，这种可能会死吧。我很有信心，我不会输。我现在有3只11毛，只要前面的坦克够坦就好了。只要11毛还有在，我还是不会输。对，11毛，然后再回去，一个兵线冲过去。啊，11毛死掉。来，兵线。啊不，11毛，不11毛啊！哦，那我11毛死光了，不过我也打得到。这大象根本打不死。我之前我忘记我就怎样打赢了，因为那时候附近的兵线被我清光了，而且那时候这个兵线没更多。小姐，真的啊！看打死这个死大象，这大象根本就是变态了。你不想自己就去养了，这大象根本变态了。这大象根本变态，我现在连11毛我都看不出来了。快打赢他！打死那个死大象！然后为什么毛衣炮充电那么慢呢？对，我等级太低了。好快！停完啦！我兵线直接又冲了！继续！打喽！我天啊，这要讲完？对，我真的不懂。我选下面应该有一个铁符。你没有看我佛吗？没有，你根本就不知道你要跑去了，你就疯了。对，我前面不进还能有可能跑出去。看大两前面不进就代表能跑出去啊。你怎么看到你狗嘞？我这边看到总有办法清到啊，对，在房间。清。好。我实在就是大象。终于可以对这个大象，可是我伤害超弱。哦，大象终于死了，大象死了，终于大象终于死了，不要再出头回去就好了。对接过去。为什么要快速对接啊？要不然对接什么？充电这样慢呢？这我不懂。到2发毛衣炮，兵线继续打下去啊，等于去死了。下面石头啊，还是一堆兵线。我现在就是这样过去了就可以了。你这样，打爆啊，猪爆！打爆，来不及了，这个。因为都打不到。Yes， 我算赢了。好，打赢这关了。所以这游戏就可以结束了。好，今天就是玩这个游戏啊。我们大单针。好，大家讲下方会放链接。好，就谢谢，拜拜。